电线老化火情急，民警携手化险为夷。鞍山市公安局铁西分局八家子派出所值班民警接到群众报案称，辖区内某药房上方平台处的电线起火了。报警说的是当时因为那个电线老化，然后漏电了之后起火了。由于老化的电线已经断裂，导致火势迅速蔓延至药房屋顶，并随时有进一步扩大的趋势。这梯子结实不？来，我先上来，我先上。我把灭火器拿了，灭火器。你扶点梯子，我先上啊。等会儿给你拿灭火器。当时是百姓拿着一个那个手扶梯子，然后架在了这一块，然后当时呢是拿了一桶灭火器上去。民警沿着扶梯爬到了药房上方的平台，找到了起火的电线，便迅速地用干粉灭火器向正在燃烧的电线喷去。民警连续喷了好多次，这电线上的明火总是死灰复燃。又着了。并离近点喷试试，别碰电啊，别触电啊。经过民警的努力，火势逐渐得到了控制。此时消防队员和电影部门的工作人员也及时赶到了起火现场。上面漏电滴了火滴了油了，把下面滴了着了。刚才老百姓拿灭火器刚也扑灭吗？没事了，应该没事了哈。没事了。接下来呢，看看观众朋友们关心的相关法律问题都有哪些。张先生问了，就说呀，打篮球受伤了，同场的人有没有责任？律师回答说呢，竞技体育中的人身损害，除非严重违反规则或者是故意伤害，否则不承担侵权责任。